陕西省西安市黄河棉织厂的干部们坚持下车间参加生产劳动，使这个厂的生产面貌焕然一新。党委书记潘安国在漂染车间蹲点劳动，及时解决职工思想和生产中的问题。厂长陆华坚持半天办公，半天参加劳动，经常和工人、技术员一起在劳动中研究解决生产中的问题，掌握了领导生产的主动权。在书记、厂长的带动下，这个厂大部分干部都学会了一种生产技术，有的已经可以独立顶班完成生产任务了。辽宁省沈阳华光灯泡厂已经成批生产一种新的灯泡，石英高压水银灯。过去这种灯泡完全依靠进口，现在华光灯泡厂在科学研究部门的帮助下，已经试制成功了这种寿命长、效率高的新型灯泡。石英高压水银灯用途很广，工业上成为生产合成纤维卡布隆的重要器件，利用它的强光源可以晒制图纸。进行光学治疗、杀菌、制药。在农业上利用它除虫、育苗、养鱼。石英高压水银灯使用的范围将不断扩大。南竹就是毛竹，贵州省南竹资源非常丰富，分布很广。胡氏南竹厂的职工们根据合理采伐老竹、抚育新竹的方针，几年来不仅完成了国家的生产任务，而且使这片12万多亩的南竹林保持着生长的旺势，为长期采伐、增加生产创造了有利的条件。好的支援国家经济建设，开发远山竹林，林场建成了一条翻山越岭的架空索道，把采伐的大量竹材及时运出林区。江西省九江赤湖水产养殖场利用赤湖9万多亩水面资源，放养大量鱼苗。职工们在鱼塘里培育优良鱼种，到初冬季节，按不同的鱼种生长的大小进行分类并塘饲养，这样做可以使各种鱼类迅速生长。他们利用江水春涨秋落的自然规律，在江水低于湖面时开闸捕鱼。
中的鱼经受不住水的压力，随着湖水被冲击到鱼床上来，工人们只要等在这里把鱼捡起来就可以了。由于这个厂的职工们不断改革养鱼和捕捞技术，1964年超额64%完成了生产计划。广西南宁市举行春节横渡邕江的群众性游泳活动，参加这次活动的包括9个民族的794名运动员，其中有工人、公社社员、机关干部、学校师生和街道居民。这一天最低温度摄氏9度，最高温度才14度，但是参加游泳的运动员们以坚强的意志，不畏冷风细雨，全部胜利地横渡了邕江。1964年12月12日，西藏拉萨市各界1300多人参加攀登彭巴山的活动。登山大军分3路，沿着草坡、悬岩峭壁和蜿蜒曲折的山路向主峰和北峰挺进。参加这次登山的有62岁的老工人，有9岁的小学生，他们团结互助，发扬集体主义的革命精神，登上了彭巴山拔海4300多米的主峰和拔海4100多米的北峰，全部胜利地完成了登山任务。